外边水了，关好门，关好门。用完毛巾把毛巾拧一下。对，拿的工资跟女的是一样。没办法。对对对。不能跟女的来，因为这个女的就是基本上看我女的这也是一样的，你们男的也是。性别上。稍微大一些吧，他们做什么好不容易给过去。